大家好，我是老莫。很多人喜欢吃葱油饼，像那种又软又香的葱油饼，到底该怎么和面？这个视频就跟大家详细分享一下又软又香的葱油饼的制作技巧和和面方法。我们先来记录一下材料，这里是面粉150克，中筋高筋都可以。然后准备盐1克，干酵母准备1克，这个量呢不能多。食用油准备10克，水准备110克，也就是1斤面7两水。小葱花准备适量。接下来和面大家需要注意，其中盐千万不要过量，不能让面吃出咸味儿，它主要是让面有韧劲儿。然后酵母的量不能多，就是不能让面发得太好，发得太好咱们做出来它吸油就比较严重。然后放油的时候这个量呢还要注意一下，不能太多，太多了咱们揉面不好揉。还有一个地方大家需要注意一下，咱们